大家好，欢迎收看基金我最通，我是林奇芬。今年以来呢，中国股市的表现其实是相当的这个亮丽哦。我们看到这个上证指数几乎从这个2500点附近呢，一路的这个往上攻哦，目前已经在3200点附近了哦。好，那这个不只是这个国际的资金对于今年投资大陆股市很有兴趣哦，包括中国内部的这个散户近期也是逐渐的一个归队哦。不过当然很多人还是很担心说，这个是不是一个相对的高点？那么陆股现在还可以来买进吗？那其实整体来看的话，我们对于今年这个大陆股市的看法是算是比较正向乐观的哦。好，那这个支撑的原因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人民币的一个走势哦。大家也知道，整个去年的话呢，因为整个中美贸易战的这个压力哦，事实上资金是持续流出中国大陆，所以呢，让人民币也有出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贬值的一个压力哦。但是呢，事实上从去年12月以来，其实整个的人民币是呈现一个逐渐走升的一个格局哦。这个往下走，也就是美元对人民币是贬值的哦，也就是人民币是一个持续走升的一个走势哦。所以看起来整个资金已经不再外流，甚至已经开始在回流了哦。所以我们看到的是人民币的走强哦，这个是对于中国股市的发展是比较正向的哦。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其实去年整个景气哦是受到了很大的一个打击哦，所以我们看到这个采购经理人指数 PMI 的数据哦，从原先本来是不错的一个成长哦，在去年受到一个比较大的压力，甚至下半年又跌破了50哦，呈现一个比较这个经济这个算是衰退的这样一个压力哦。但是呢，其实在今年的2月我们看到这个 PMI 的数据又重返50哈，在3月份的部分呢，又重新转回了50上方哦。所以呢，看起来整个中国大陆的一个景气有一些些加温的现象出来了哦。所以这也算是一个比较正面的一个利多了哦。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当然大家还是很关切的是，整个中国大陆的究竟有没有持续推动经济成长的一个动能哦。那在这部分我们也看到一些比较正面的讯息，就是我们看到呢，企业的固定投资事实上还是在持续成长的哦。那么虽然在这个去年的这个情况之下有一些的压力，可是反而中国对于自己的内需投资还是有持续，那么今年以来看起来的数据也还是正在这个成长中哦。所以这个部分也让大家对于这个中国未来的一个景气的动能算是保持一个比较正向乐观的一个看法哦。好，那么当然了，在这样子的一个多元的一个推动之下哦，包括了中国的这个官方，它近期也推动了更多的一些内部这个刺激方案哦，所以大家也慢慢的从去年整个贸易战的这个风险里面逐渐的一个走出来了哦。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整个中国大陆，它因为了这样子的一个整个算是中美贸易战的隐忧去除哦，应该不能说去除，应该是下降之后呢，其实今年以来整个中国的这个股市快速的一个反弹，那么也让中国基金的表现特别的一个亮丽哦。那在这边呢，我特别追踪的是纯粹是以台币计价的中国基金。所谓呢，台币计价的中国基金呢，很多都是主要都是由台湾国内的这个投信发行的哦。那也就是说，比较多都是持有一个中国大陆的 QFII 的额度哦，可以直接买进中国的 A 股哦。所以我们看到呢，其实今年以来这类的基金的表现也是相当的一个亮丽哦。那其实相对来说，这一类的基金在去年以前算是表现是比较不好的哦。所以你看，大家来看一下这个一年的报酬率，
其实真的都不太好看哦。但是呢，如果我们来看这六个月、三个月的报酬率的话，哦，相对来讲反弹的这个力道算是比较强劲的哦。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说到目前为止，今年只要是有参与中国基金投资的朋友，应该都会还蛮高兴的哦。好，那当然呢，因为股市已经涨了一段了，那么接下来还有没有行情呢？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在中国的这个基本面还是有一些利多。哦，那主要的利多也就是一样，中国大陆为了自己救经济，所以推出了一些内需的一个方案。那么四月开始，他们对于这个国内的有些增值税就开始调降了哦。那另外来讲，五月的话呢，它的社保费这些一些相关的一些保险费用也调降。那这代表会有更多的资金哦，可以来投入这个金融市场或是企业的一个市场哦。好，那另外来讲呢，大家也在看说，整个的社会融资的规模在成长，那就表示有一些企业的动能哦，还是持续的在增长，所以这都算是对经济基本面一个比较正向的一个讯息哦。那另外来讲啊，大家也知道说，今年 MSCI 即将要调高中国的一个权重哦。那虽然最近有新闻指出说，这个调升权重的速度哦，会稍微缓和一些哦，会稍微延后一些哦。但整体来说呢，今年还是会持续的去放宽这个额度哦。所以我们看到其实今年以来整个境外的这个资金哦，其实是算是快速的流入 A 股，光是今年第一季就流入了接近200亿美元这样一个速度哦。这个速度的话几乎是去年全年的一半哦，也就是表示今年整个流入的速度跟去年相比其实是大幅的成长哦。好，那当然呢，所有的这些的这个努力之下呢，当然最重要的还是整个中美贸易谈判能不能够顺利的这个有一个好的这个结果呢。那当然最近四月底包括五月初呢，双方都还在密集的讨论当中，那有很多的消息传出来，似乎都是呈现一个比较正向的一个发展哦。那目前市场上最期待的就是在六月的时候哦，会有一个 G20 的一个会议哦。那在这里的话，会不会有川普跟习近平两个人真正的面对面来把这个中美贸易的协定哦来做一个签署？那如果是这样子的一个时间进程来看的话，其实哦到六月之前呢，应该都还可以笼罩在一个非常哦就是算是乐观正向的一个气氛当中哦。所以整体来说，我们对于这个陆股的看法还是比较正向的，那么大家的中国基金还是可以继续的持有哦。不过呢，在选择中国基金的部分呢，那过去有一些是以投资港股为主的中国基金，那另外还有一些是以投资中国的 A 股为主的中国基金。那整体来说，其实今年大家比较看好的哦，有一些题材比较多的，还是比较属于投资在中国 A 股的这些中国基金，所以这方面的一些资讯也提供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基金我最通，如果你有任何基金问题，也欢迎您到 MoneyDJTV 粉丝团留言，我们大家一起来讨论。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